花粉们注意，夏天的脚步慢慢靠近了，绣球花也悄悄绽放，花朵繁茂蓬勃的盛开，缤纷艳丽，万紫千红的绣球花随风飘逸。放眼望去，整片绣球花田雪球累累，花团锦簇，树大枝美，无边无际的绣球花海让人流连忘返。金穗金大片，这边很大，而且很新鲜的样子。第一次看到就蛮惊艳。位于新北市万里区的绣球花田正式开幕，占地8000坪的绣球花田美丽又壮观。去年因为新冠疫情肆虐，提早关闭园区，少了践踏与破坏，加上独特的生态工法，绣球花长得更好，会比往年开出更多更大更圆的花朵。心旷神怡，而且又毛毛细雨，情意绵绵。绣球花开花时，大绣球是由无数朵小花聚在一起所组成的，一朵朵紧密依偎在一起，就像一个大家庭。所以绣球花的花语也代表着永恒美满与团聚。母亲节前后绣球花盛开，不妨带着妈妈来绣球花田走走，漫游在如诗如画的绣球花海中。记者朱丁龙、张浩，新北报道。